年了，搞错了，再来。过年了，牛魔王放错了。然后呢，铁扇公主一直批评他，一直批评，批评，批评他。然后呢，孙悟空看不过去了，他说：“嫂嫂，嫂嫂还批牛爷，还批牛爷。”然后铁扇公主愣了一愣，她说：“啊，谢谢，谢谢。”一个同学说，如果我以后娶了小红做老婆，那在座的各位都有喜糖。然后小明说，啊，你给小红画饼就算了，还给我们画饼。等我笑完再说。因为这个树它通人性，所以东北人都叫它银杏树。过年了，搞错了，再来。过年了，牛魔王放错了。然后呢，铁扇公主一直批评他，一直批评，批评，批评他。然后呢，孙悟空看不过去了，他说：“嫂嫂，嫂嫂还批牛爷，还批牛爷。”然后铁扇公主愣了一愣，她说：“啊，谢谢，谢谢。”一个同学说，如果我以后娶了小红做老婆，那在座的各位都有喜糖。然后小明说，啊，你给小红画饼就算了，还给我们画饼。等我笑完再说。因为这个树它通人性，所以东北人都叫它银杏树。